106平方的电梯大两居，在家就能观湖望海，这样的房子已经26左右了，真的是不敢想象。因为昨天下了一夜雨，所以说呢，远处的大海看不清楚。实际远处高楼下面呢就是我们的海，但是脚下的湖水还是非常的清楚的哈，是个淡水湖，还可以垂钓。也许您会担心说海边雾气这么大，会不会潮湿啊？因为龙口海边呢，它是一个北向海的地方，所以说呢，并不潮湿，体感还是非常的舒适的。尤其呢，我们这是一个电梯9楼，楼层比较高，所以说呢，就更不受影响了。我们看，这就是它的一个北向的一个卧室，这个卧室景观也非常好，1.8米的双人床，你看落地窗哈，而且是一个拐角型的落地窗，同样也能看到咱们小区中心的这面淡水湖，月牙形的淡水湖，晴天的时候，远处的大海也能尽收眼底。这个矮的建筑呢，就是我们的物业会所，平常去娱乐呀、交费呢，也都是比较方便的。房子是106平方的电梯房，2个卧室，南北卧室。这面呢就是我们的南向的一个主卧，也是1.8米的双人床，装修呢算是一个现代简约的这么一个风格吧。同样也是这种 L 型的落地窗，你看也能看到我们的湖水，真的这个房子可以说处处都是景观。我们看这2个楼缝中间呢，这个位置啊有一个小的市场是吧？这是咱们小区内部的一条商业街，也有几十家商铺，平常吃个早餐、买个菜啊什么的，特别的方便。这个小区叫星海湖畔小区，属于龙口海边呢中心位置的1线海景小区。客厅你看装修也非常的漂亮，房子106平方，所以说呢它的餐厅也非常大。这是我们的入户门，这里呢有一个独立的餐厅的位置，还做了一个非常大的这种餐边柜，里面是我们的厨房，双水双气入户的。这里呢是咱们的一个卫生间，而且做成了2段式的卫生间，比较方便使用。卫生间也是一个明卫，有淋浴的花洒、马桶啊，还有我们的外面还有我们的一个阳台。房子的地暖呢也都给您铺装过了，只要安上一个壁挂炉啊，在这个位置安上壁挂炉，全屋呢就可以供暖了。这面还有一个阳台，这个阳台呢是北向阳台，可以做一个洗衣房来使用。你看阳台的景色也是特别的漂亮哈。这种房子呢，在龙口东海大区的星海湖畔小区叫7星抱月啊，一共7栋高楼，围绕着我们的这个月牙形的淡水湖，景色非常漂亮。虽然说不是第一排的那种纯海景房，但是小区周边的景色呢，我感觉比直接完全看大海要更加的漂亮。尤其呢，像这样退出海边几百米，它的性价比就非常高了。20多个不到30，全新精装，你喜欢吗？关注重点税旅区，带你了解更多龙口好房。